是一个高颜值的果冻，这个叫樱花冻。这啥？给我的一封信吗？是这样子的，里面是有樱花的，能看出来吗？打开看一下啊，很漂亮啊，这个果冻，看，里面是有樱花的。味道不咋地，味道不咋地呀。我刚刚做的云朵 QQ 糖，真的是好 Q。我说，超级好吃，酸酸的。云朵有没有像云朵的形状？这是什么？为什么西瓜是蓝色的？我们给它切开啊。哇，山鸡呀！不一样的西瓜啊。想吃吗？一座山，这个是红豆冰。小心点，别让我揉一点啊！我全吃了，不给你吃。喜欢吃的酸鸡，给，哼！吃个人参果，还挺甜的。一座山，这个是红豆冰。小心点，别让我揉一点啊！我全吃了，不给你吃。喜欢吃的酸鸡，给，哼！这是我做的果冻西瓜，特别有弹性。喜欢吃的给我一个双击。20岁以下的给我一个双击，20岁以上的给我一个关注啊！我看看哪个人多。这是彩色蘑菇。给丽颖双击的狂吃不胖，给财神爷双击的事业兴旺啊！嘎嘣脆。这个是糖艺的小蜜蜂，看到了吗？还有2个触角。这个叫什么我也不太清楚。以前的网红吃蛋糕 ，Hello 宝们，这是我自己做的蛋糕，吃一口啊。自己做的蛋糕就是好吃又健康。现在的网红吃蛋糕，今天老铁照这个西瓜啪啪点2下子啊，我秒了他。哎呀妈，咋不埋汰呢？你说，不要双击关注啊！进来的男生双击，女生扣个1啊！我看看哪人多。这个是蓝色可乐面，煮完之后又泡了2个小时，刚刚绿呀，老甜了。蓝色可乐面继续吃啊！别忘给我来个双击。果冻脱模啊，只能拉，看啊，看到没有？出来了啊，出来了，吹不出来，只能拉出来，出来了。
看到没有？啊，果冻啊，然后再看看这个。哎呀妈呀，太恶心了，吃吧。来一条不一样的玉米啊！涮鸡，涮鸡。好吃吧？好吃。但是我就一直都弄不出来着。妈妈能让我弄个别的吃啊？只要小孩子吃不可以。老铁们，看这个漂不漂亮？看我做这个，想知道怎么做的吗？哎呀，我知道。哼，你这欠吧你！哎，看一下能不能够住了。哎呀，吃吧。来吧，好吃，酸。酸奶炒好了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开始吃吧。硬吧？上面是酸，加点那个，这个是什么？可好吃。然后呢，给它炒炒，炒炒铺开啊。下个作品吃吧。今天我们来炒酸奶啊，酸奶。一盒，青汁倒上面。